已经离了婚的前妻尚且能分得房子，而他这个现任妻子竟然和房子毫无瓜葛，这叫王女士如何咽得下这口气呢？不仅如此，她还告诉我们一个更加惊人的内幕，丈夫的前妻不仅名在本上，人也还在楼里。他前妻就住在我们的二楼，我们是住三楼。这个住为什么也住在一起啊？这个房子我早就有了，这个是跟我前妻一起奋斗造起来的。我的意思就是二楼如果不拆迁就让他住了，也算是一种照顾，亲人式的照顾。对对对，是吗？对啊，照顾归照顾，但再婚之后竟然还让前妻住在楼下，这就不知道金先生到底是胆儿大还是心大了。而最糟糕的还不止这一点，我们没有公开呀，这是我们自己私下我们就去领证了呀。现在的局面是金先生和王女士再婚，前妻并不知情，而王女士也没有见过前妻的相貌，而在这栋五层小楼里，他们的直线距离可能不超过5米，且仅有一墙之隔，一旦碰面那就不是尴尬的问题了，简直就是一场灾难。我跟他结婚第一个月还是第二个月，他前妻就上来说给孩子整理房间，然后恰巧帮我碰到了，他前妻就在我们房间里翻东西，翻这样翻那样，哎呀，那我看了不对劲了，我就喊了，我说来贼啦，我说小偷来了，他前妻就怕掉了，从此以后就没有再上来过。你们之前没有理清这些事情吗？那要问金先生。有些东西不是他讲的那样了，他来我们家来过3次，我女儿都看见了，是不是？反正要登记之前是打过招呼的。孩子们那时候对于他，那时候也没表态，好像是默认吧。我那前妻就不满意，我女儿没说什么话。前妻的不满意是什么意思？这个东西要问前妻的，我怎么知道，是吧？那前妻是还没放下，可能是吧。到后来导致他前妻上来打我，要把我赶走。就对于他来讲，你是不明身份的人。对，就来打我，把我摁在地上打。基于什么呀？为什么？我不知道呀。是不能接纳你进这个家，还是什么意思？后悔了吗？后悔了要跟他复婚嘛？后来就报警，警察给他处理了吧。所以对于你来讲，那是前妻单方面的行为，是吗？对呀，他叫来的人打我也打的了，不是说光打他了。我说既然你想回来，我说那你就给我3000块钱补偿好了，你打我了一顿。结果他前妻怎么样？3000块钱不掏，两个小孩子讲个拼命帮他前妻去借钱，借个3000块钱来，就把阿姨赶走了。所以我可以理解为其实孩子们也不愿意你来，是吗？对的，不愿意的。从一开始就不想，一开始就不想。